见过这个玩具的人请举手，你可以在弹幕里敲一句爷青回来。今天呢，我们的节目带大家怀个旧，这是一款来自20多年前的 Tommy 出的正版宝可梦精灵球，那个年代的翻译呢还叫宠物小精灵呢。这个精灵球呢，我收差不多是380块钱，现在这年头啊，要想找一个全新未拆的还是比较困难的，所以呢，这样的节目看一次少一次，大家多多给咱们点点赞，投投币吧。开箱之后呢，这个塑封的包装还没有发黄，这些年呢应该经过了妥善的保存。然后呢，我们来打开这个塑封包装，一起来感受一下童年的味道吧。说实话，开箱到这儿的时候呢，我的内心是很怀念的，因为在我一年级的时候呢，就买过一个一模一样的玩具，那已经是1999年的事情了。不过呢，那个时候应该是盗版的。那个时候啊，这种精灵球可谓是人手一个，是那年代啊小学生群体中的 iPhone。 小火龙的形象呢，虽然以现在的审美来看呢太丑了，但是这个造型才是我那个年代最熟悉的。突然就感觉呢自己老了啊，居然离1999年过去了这么多年。正版背后还是有钢印的，我想不起来盗版的有没有。有这个印象的朋友呢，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。这款精灵球的玩法呢特别的简单，就是触碰到机关然后抓住小精灵，这个机关的触感和声音也和那个年代是一模一样的。通常的玩法呢，就是把宝可梦放在地上，然后把精灵球呢丢过去，啪一下，看谁能够抓住宝可梦。这有点像那个街头的套圈的这样的游戏。旁边这个呢，就是我在20年前买的精灵球。我估计呢，没有几个人像我一样喜欢保存老玩具的朋友吧。找到这些老玩具的感觉呢，就好像是找到了我的童年啊，我的青春岁月。哎，找到青春的办法，还可以拥有一支宝可梦的钢笔。我知道你们要说猝不及防啊，但是相信我，今天这款钢笔可是真的可爱。拉米这个品牌呢，不用我多说，我自己已经买过不下3支他们家的钢笔了。这个包装呢，确实是用心了，这不是宝可梦的图鉴吗？当然呢，这只是这款正版钢笔给我们的第一个彩蛋。笔盒上面呢也有这个正版授权的文字印刷，感觉就好像是一个装戒指的这个首饰盒一样，非常的精致。打开之后呢，第二个彩蛋出现了，一张宝可梦的这个地图的软胶盖板。这只是一个包装用的盖板而已啊，不用做这么精致吧。然后呢，再下一层呢就是钢笔的部分了。这款钢笔呢还是用了这个拉米品牌经典简约的造型，我记得这个系列叫做 Safari。 这个造型呢在1980年就拿过 IF 的设计大奖，是非常非常经典的设计。而且呢，按照拉米的习惯，像这种限量款的配色呢也是销售完毕不会继续生产的，有一定的收藏的价值。当年呢我买过一支经典的磨砂黑色啊，可惜丢掉了。随笔呢附赠了一些小饰品，比如说像这个小火龙，比 Tommy 那只好看多了吧，精致度呢也好很多。拉米改行做玩具应该不差。我这期节目的标题呢就可以是百年德国钢笔品牌居然改行做玩具。然后呢，这里还有一个小火龙脑袋样式的笔帽扣，可以卡在这个笔帽上，可爱度满分。盒子上面这个精灵球呢其实是一个笔叉，可以让你的每一次书写都充满了仪式感，充满了这个可爱的感觉，工作时候呢心情都好了。给你们看看我在7年前买的这个拉米的钢笔，现在依旧好用，还刻了我的名字呢。希望这个小火龙能陪伴我走向下一个7年吧。这期视频呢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大家拜拜。